初九大明龙出雪是18年前冬，药王谷刚下第一场雪，施公捡回来的一个孤儿。因为那天是农历初九，就给他起了个小名初九，大明龙出雪，随他姓龙。施公说他已经没有了至亲，叶瑶兄妹俩和他名义上是兄妹，实际上没有半点血缘关系，他其实就是个孤儿。初九也是孤儿，让初九陪着他，好歹有个伴。刚到药王谷的初九不爱说话，但做事利索，人也很聪明，学医、使毒、学武都是一教便会。施公总说若早一点捡到初九，估计他都成不了他师父唯一的传人。从那之后，小他4岁的初九就是他为主，像个姐姐似的照顾他。他说他们是平等的，不要总叫他主子或者少爷。初九像是听不进去似的，他只记住了施公跟他说过的话。施公要他一辈子忠于他，若有一天胆敢背叛他，做了伤害他的事，他不得好死。初九对施公的感情极深，视施公为他的救命恩人，施公也教了他不少东西。施公走后，他哭得死去活来的，本就是沉默寡言的性子变得更加的沉默。龙庭陪着他，开导他，花了半年的时间才让他从悲伤走出来。然后他就成了他的影子，他去哪里，他便在那里，是他最贴身、身手最好的保镖。龙庭跟他从小一起长大，有18年的感情，他从来没有把他当佣人看待，而是当成伙伴，当成朋友，甚至是青梅竹马。可是初九死脑筋呀，满心满眼都是他倒是真的，但却把他当主。他当仆的那种坚持要当他的保镖，哪怕他打不过他，只要有危险，他总是冲在他前面，一次次替他挡灾，让他是又心疼又气又无奈。而他又背负着血海深仇，在大仇未报之前，他是不想考虑人生大事。谁知道他能不能活到娶妻？不管养母和师父如何劝说，他都不答应结婚。龙庭想说初九只是自己的保镖，但脑海里掠过那张倔强又冷冰冰的艳脸时，他最终没有说下去。他知道自己对初九并非无情，只是大仇未报，不敢考虑感情。雅姨，你们就让我好好吃顿饭吧。龙庭笑着，我回家，我穆妈妈说我师父也说我，所有长辈都催婚，我连吃饭都不能安安心心的吃。现在过来这里看看贝贝，你们又催。他还点了贝贝一下，连小丫头都催我了。婷哥哥，我不再是小丫头，你在我们的眼里永远都是小丫头，是我们大家的小妹妹。在她成长的岁月里，都是兄弟居多，唯有2个女儿子，后面才添了军小。女孩子少显得特别的宝贝，大家都极为宠爱这3个妹妹。军小出生后，龙庭与这个最小的妹妹接触不多，她接触最多的还是君言和贝贝，感情天秤自是偏向着这2个妹妹。欧阳雅笑道：行，不催你了，你都30出头的人，有自己的想法，我们也就是劝一劝，怎么做你自己说了算。以后若是遇到困难，尽管开口，你不是一个人，你背后有我们所有人。龙庭感激的道：谢谢雅姨，有困难我是不会跟雅姨客气的。他知道他背后不是没有人，反而他背后有很多很多人支撑着他，但报仇是他一个人的事，他不想让他身后的那些家族卷进来。龙庭，你匆匆过来，应该还没有吃饭吧？我们是吃过的了，你要陪贝贝吃饭的话，多待会儿，用过晚饭再回去。龙庭说道：我吃过午饭才来的，知道时间赶不上，晚上麻烦六叔多做点好菜，我要敞开肚皮大吃一顿。战远笑道：放心，保证让你吃到扶墙走。大家都笑。000，贝贝的手机响了，手机铃声打断了大家的笑声。贝贝掏出手机看来电显示，一旁的战池说道：我大伯娘打来的吧？我一下飞机就在家人群发了信息，告诉大家我平安到达的了，是11打来的。贝贝接听了堂弟的来电，
电话一接通，听到的是小19的哭嚎：姐姐，你不要我了，姐姐，你趁我不在家跑了，我要姐姐。贝贝，19，你用上幼儿园吗？我今天中午就放暑假的了，姐姐怎么就不能多等半天？我要跟姐姐去六伯伯家里。小19哭得很伤心，表达能力并不受影响。贝贝在电话里哄她，小19不听劝，一味哭着喊着要姐姐，就要姐姐，姐姐不回来，她就哭到姐姐回来，让你哥哥听电话。贝贝无奈的让11听电话，他被19的哭嚎吵的脑壳都疼。只要放假回家，19就像个树塔似的挂在他身上，甩都甩不掉。他就是想趁19还没有放暑假，先来了六叔这里过一个不用带娃的暑假。结果才吃完饭，19的哭声穿越千山万水，还是传到他的耳里。19抽抽泣泣地将手机还给亲哥哥。11拿回手机就对贝贝说道：姐姐，你快回来把19带走吧，否则哭声震天，吵死人了，我都要被他吵得崩溃了。这刚放假回家，可不想天天被他吵死。贝贝为难的道：我都到了六叔这里，还怎么回去把他带过来？姐就是想过一个不用带娃的假期，才悄悄跑了的。姐，要不我让我妈帮我订2张机票，我带着19过去投靠你，我也好久没有见过六伯了。贝贝垮着脸，我都跑出几千公里了，还不能清静。19就喜欢黏着姐姐，我们有什么办法？我妈都哄不住他。贝贝叹着气说道：你再等2天，等其他哥哥们也放假回家了，让他们送你们过来。我想他们知道我在这里，也都往这边跑的。姐姐不好当呀，弟弟们都爱黏着她，想清静清静都不行，好像这些弟弟都是为了她而生。你跟19说不准再哭，再哭就不要他过来了，也跟他说等其他哥哥们都放假回来了就一起过来。11哦了一声说道：好吧，那我们再等几天。他上面的那几个哥哥也还在读书，放暑假了，哥哥们肯定是先回老家一趟。姐姐，我挂电话了。哄好19。知道了。11挂了电话，对还在掉眼泪的弟弟说道：姐说了，等你其他哥哥放假回老宅，再大家一起去六伯伯家里玩几天。你得保证在其他哥哥还没有回来之前，不许哭闹，再哭闹我就不带你去找姐姐了。小19立即自己擦着眼泪说道：哥，我不哭了，我保证不哭了。其他哥哥什么时候回来？他还有很多哥哥都在读书的，谁知道他们什么时候回老宅？小19担心要等很长时间。11想了想说道：我高中生都放假了，其他兄弟应该也放假的了，他们不在管城读书，不能像我们这样一放假就能回老宅，他们还要等那些伯伯们有空了再能接回来。留在管城读书的兄弟只有二伯家的还有八婶家的，然后就是他们兄弟俩，其他的兄弟要么毕业步入社会了，要么就是在其他城市上学。石哥呢？19问道。石哥6月高考完就出去旅游了，估计没那么快回来。知道姐姐去了六伯伯家里，石哥估计也会转到六伯伯那里去。兄弟10几个，唯独一个姐姐。11知道姐姐很抢手的，不管是哥哥还是弟弟们，都喜欢围着姐姐打转。他也喜欢和姐姐一起待着，好过跟亲弟弟这个哭包。真的烦透哭包了，每天都要哭几回，哭声特别大，父母回家只要听到弟弟在哭，一条腿迈进屋了都要缩出去，在外面转悠几圈，直到弟弟停止哭泣，父母才会回屋里。11本来是走读的，因为回家总被弟弟烦着，他改为住校，不是学校放假他都不想回家面对这个哭包弟弟，也就姐姐在家他才能清静。父母也盼着姐姐在家，姐姐在家，他们做父母的可以当甩手掌柜，什么都不用管了。
只需要把弟弟的生活用品搬到大伯家里去。大伯常说小19像是给他们家生似的。哥哥，我要打电话给16哥和17哥，问问他们什么时候回来。除了自己的亲哥哥，小19最喜欢的就是七伯伯家里的双胞胎小哥哥了。占维和兰若若的长子今年19岁，在兄弟姐妹中排行第9，比贝贝小几岁。隔了几年后，夫妻俩回头生二胎，没想到二胎竟是一对孪生子。排行16和17，今年11岁，9月份上初中。11耐着性子说道：“这个点，他们早就午休了，晚上等妈妈回来，你再叫妈妈打电话给七伯娘就行。现在七伯和七伯娘都没空，他们要上班的。”小19哦了一声，没有再要求打电话给哥哥们。11抱起弟弟，走，哥带你上楼午休。想安静，一是将弟弟交给姐姐带着，一是哄他睡觉，睡着了就安静了。小19没有拒绝，由哥哥抱他上楼。他是上午11点开始放假的，等哥哥回家后，管家叔叔就送兄弟俩回了老宅。这个点，19也是犯困的了，被哥哥抱上楼后，很快就梦周公去，哄睡了弟弟，11才能回自己的房间，将他从学校带回来的东西一一拿出来摆放好，床上用品则拿去放进洗衣机里清洗。虽说他是11少，但父母要求他自己能做的事就自己做，别说他了，就是最小的19都是那样的。小19每天起床都是自己换衣服，自己穿鞋子袜子，洗脸刷牙，然后才背着小书包下楼，让管家送他上幼儿园。父母是不怎么管的了，不会像其他人的爸妈那样，还把他们当小皇帝伺候。等弟弟再大一点，就该教他学做简单的饭菜了。爸爸说他们占家的孩子什么都要学，从小就学，学多了，练多了，成了习惯，以后用处多多。爸爸还经常说，最重要的是学会做菜，会做菜的男人以后娶老婆都能加分。11在心里嘀咕，难不成他的所有伯伯都是靠着会做饭娶的老婆吗？他爸当年也是靠美食哄住他妈的吗？这些话11不敢问，因为家里的哥哥们都是接受这样的教育，什么都要学，学习也不能放松，必须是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。那边的贝贝在堂弟挂了电话后，他放下手机，继续和大家聊天。聊了好一会儿，他优雅地打了个呵欠，然后六叔六婶就说不聊了，六婶要带他上楼，让他回房休息，说他困了，累了。贝贝说自己还不困，可是大家都说他困，都打呵欠了。被六婶亲自带上楼休息的贝贝，还不忘对龙婷说道：“婷哥哥要留下来吃晚饭哦，一定婷哥哥就是过来陪你吃顿饭的，你快去睡会儿，坐那么长时间的飞机，肯定是又累又困的了。”龙婷含笑看着贝贝上楼，等团宠的身影看不到了，他才问战池工作的怎么样。挺好的，就是每天做牛做马的，升职加薪特别慢。婷哥，要不我辞职去你公司上班？龙婷笑道：“年轻人要沉得住，不要心急，一步是无法登天的。你先好好学习，做出成绩了，自然就能升职加薪。我那里你去了会受不住，节奏特别快，洋洋的速度我有时候都跟不上。他只要在公司，我就能放假，什么事交到他手里，他都能处理得又快又好，就是苦了公司的其他人。洋洋走路，底下的人则需要用跑的，才能勉强跟上节奏。他要是用跑的，其他人就要策马奔腾了。”龙婷最得意的是不是创建了龙腾集团，而是把周洋拉过来给他当二把手。要不是他们从小就认识，是发小，是好兄弟，还请不到周洋呢。战池马上笑着：“婷哥，我是开玩笑的。”龙婷安慰他：“你也别着急，历练几年就能接班了。我不想接我爸妈的班，我想自己创业当老板。”那也不错，
有志气。接班很累的，看我大哥现在早出晚归，一年到头都没有空闲的时候。战池嘴里的大哥指的是宝宝战牧尘，他现在开始一点点接过战氏集团的担子，战印已经处于半退休状态，公司很多事都是交给了儿子去处理。除了宝宝，还有战浩宇的那对孪生子，他们年纪和战牧尘相近，早就历练了几年，如今也在战氏集团上班，帮着大哥分摊一点家族重担。